家好，欢迎来到南非斯贝利语的第39堂课。今天我们要继续学习用斯贝利讲不同的交通工具。bus 意思是公共汽车。bus Sentimela 意思是火车。Sentimela Cefofane 意思是飞机。Cefofane 让我们再说一次。bus Sentimela Cefofane。我们的课结束了，请记住要点赞、订阅和分享。下节课见，再见。